感情方面，我现在也是完全不着急，然后因为最近单身非常愉快，然后工作也很顺利，然后有很多时间可以去学很多东西啊，然后就觉得。 非常非常的自由，所以目前完全没有在考虑感情方面的事。就是其实看起来酷酷很帅气，那我心里其实是一直在算拍子，所以就是也笑不出来，也忘记要笑，然后忘记要看镜头，就是非常认真的盯着那个鼓看，然后再算拍子。 现在就是在收集，也是一样看使用各式各样的保养品啊，然后有一些新的医学啊，然后还有一些饮食方面的那个保养，然后可能要离出书还很远，可是我现在正在试着一些养生的美容方法。小小